到逆入平出，然后直画写短一点，主要是因为它底下有很多的横画，密不容真。稍微一点的弧度，不是想象中的直线。这时候要开始努力的维持中间一个缝，这样字才会紧密。然后接的时候，通常会稍微突出去一点，有点向内凹进来，再拉出去，突出去一点点。然后这边又开始密了哈，这边密完换这边密了，错字旁有三个横画，然后它这里最后这笔是整个连到了哈，啊这挤过来的，逆入平出，翘上去碰到以后开始下降，然后鼓出去以后鼓起来才抽肩，那个鼓起来抽肩，鼓起来那种鼓起来动作不然薄了就不好看了。之正常笔顺应该先写这一个，然后再写这一个，然后再写这一个，但是有没有一定要这样，其实我也不知道。古代的人写字，我们也没看到。它这里稍微微的晃动就是不要造成一个很单调的线条，上去、下来、逆入、平出、鼓起来、鼓起来以后才慢慢抽肩，可能它这个抽肩后面感觉有稍微再停一下的感觉。有时候抽肩会送的很快出风的很快，有时候会稍微含着但不太一定跟木部拉肩然后上去有点逆入，然后稍微鼓起来以后才稍微抽肩，然后这里写的挤上去从这边出来以后短短的，好，开始要进行紧密大作战。横画平铺有点弧度，横画逆入平出有点弧度，横画逆入平出有点弧度，横画逆入平出有点弧度。然后这边是封好的，最后再一个逆入平出，这个笔画是关键的笔画，因为上面实在太闷了，所以这个笔画势必要拉长，鼓起来，抽肩。因为上面实在太闷了，所以一定要这个笔画来调节，否则这个字就会觉得太方正了。连续两个根那两个根它也稍微有点不一样不一样在这个地方，它稍微再比刚才更往上一点点然后靠近稍微有点粘连到那有时候笔画跟笔画左边右边连到的时候会造成一种紧凑感，但做的时候要做好一点不然整个连死就难看。它那个都是稍微微的碰到，好，你它这一笔画做的弧度就相当的大，上去翘上来，然后慢慢拉出去，记直画，不是纯直线不要走喜欢走纯直线纯直线是设计师做的不是书法家，书法家还是有点人的味道。人的味道就是有点瑕疵，不会真的像机器做出来横平竖直粗细大小都长得一模一样那不可能的。好，那这个"记"要注意旁边这个"无"它在写的时候是靠很近，然后那个"撇"是不伸长的到这里往中间就缩进去的，那这样会造成一个紧凑感，然后再利用最后这一笔的时候扭转把它拉出去，造成一种轻松的感觉因为中间太紧凑，如果没有这种放松的地方，会觉得这个字就闷掉了。那这几个横画长得还蛮可爱写到这个字，其实我自己都有特别感觉，因为写到自己的名字会觉得太好了。那古代书法家都帮我把名字写好了，不然有时候我们自己在落款写名字的时候会觉得这个好像自己名字写得好丑好丑。那如果古代书法家帮你写过，你就胸有成竹就会觉得很高兴。好，这后面的尖尖都不太一样是故意的所以感谢他帮我写完了这个字。啊，上这个点倒是，我是倒觉得哇，真的好长。哎呀，稍微我以为碰到这个就是好可爱所以只有这些伟大书法家帮我们写名字，那种感觉真的是舒服不用自己再去编，好，膨胀起来，然后记得从中间抽肩。